小麥科節錄為結果，小麥科辛勤耕作，忙忙碌碌，說出發財，玉兔陽光，百花吐意，尋花採蜜，鋤把火燒，飛到犀利，飛到多，累，大家要學小麥科，努力求學，讀書有功，無負師長教誨，無負父母愛護。今日好兒童，明日主人翁。